它就好像只有这一个音效，而且这个灯闪的，哎呦，哎呀，哎。怎么还在响？都成这个样子了，还在响。Hello， 各位小伙伴，大家好，我是耗子，欢迎大家来到我最新一期奥特展示。今天呢，就给大家出这个盗版与正版对比系列视频。今天要给大家带来的是这个圆环之壁。这个呢是去年我买的特利迦奥特曼的圆环之壁正版的，这个呢是我前几天刚在网上花了不到10块钱买的圆环之壁。我们来看一下正版与盗版的对比。哇，这个快递包装真的有两下哦！我又看到了一个比较好的一个东西。哎呀，没错，就是个好评返现3块。哎呀，又少花了3块钱。接下来呢就是这个圆环之壁。哎呦，还给送了一个密钥在里面啊！我打开它。哇，这个密钥真的是小的，这么大。然后还有什么？哦，电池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就听一下它的声效了。好了，装上电池，哎，这个密钥是没办法启动的啊，但是它还有一个插孔，这个插孔里面呢好像是有一个触发的一个东西，如果把它插进去，肯定会是触发到里面的音效的。来，我们把它放到喇叭里面，让大家享受一下从第一时间听到这个盗版的音效。怎么没有音效呀？And Ultraman, shine! Come on! 是什么狗叫东西呀？S 奥特曼都整出来了。那这个东西那就是完全没有用啊，它是插不插都是。And Ultraman, shine! Come on! 哎呀，实在是听不下去了。接下来我们听一下这个正版的音效。这个是正版的音效，然后这个盗版的音效实在是听不下去了，不知道它切换一个模式会不会有什么音效。这个状态下不知道它会发出什么声音，我们来看一下啊。怎么又是这个音效呀？它就好像只有这一个音效，而且这个灯闪的，哎呦，哎呀，哎。怎么还在响？都成这个样子了，还在响。啊，
坏了坏了坏了！我好像忘记拍照片了。这个好评返现好像要拍照片吧？我这样拍给商家应该没什么问题吧？